要录的。来嘛，先上多块。15块不一那个钱。谢谢宁安哥，感谢宁安哥的关注。来了，欢迎我宁安哥，宁安姐姐还是宁安哥？欢迎平凡人生。九本手5块，宁安妹妹，好的，这次记住了，宁安妹妹，回关钱，谢谢我们宁安妹妹的粉丝团灯牌，真的，我们哥哥姐姐们一起点赞。喂，走嘛，一会儿呢？走嘛，那个姐姐上去的，姐姐上去开门去的，上去的啦。欢迎自在四方大哥啊！韭菜最嫩的嘛。卖完了噻，你卖的块钱一把的嘛？块钱一把的嘛8角钱两啊。 8角钱两啊！最嫩的卖，找他都收5角。快走走走。那一8角还是卖起的。他们那些卖的4块、3块。8角一都是卖起的哦。快走了，走上去了，走，他们上去了。那卖的当然大的，那也大的，那卖的好几千的。再来1块钱，哎呀，我来烧哎。有没得嘛？1块钱。拐杖奶奶上去的吧？他那菜个嫩。啊，生理点哪个卖起的啊？你卖的啊？还就都烧了。8块。8块。走回去拿个指甲。豆腐油哎，那儿开的，哎，那些是别个寄的。谢谢我心永恒哥哥的加油呀！那稀的2个。你那个了？哎，我拿你。李德明。干净选噻。干净的圈子哥哥。吃饭了不走噻？我也回去。今天就要走吗？我那个姑也过世啊。
哦，那不得行啊。哦，要踩着去。要开。手给取了，脚给取了，弹不了它也。也开不来的。我这么个人。好，可以进去了。妈呀，那米有点重哦。哎呦天哪！要送上去不？送到哪儿去不？30斤。我在上头的，我选。啊。我喝在上头的。这个打两瓶。酱油，高正的，朋友送的，拿2瓶。没有，这个拿来我刷给你噻。本来准备寄给朋友的，然后他又不寄。这是真米酒。米线。我们直播间说欢迎你哦。拿去吃面条，那个好像挺好吃的。来，我扫一下。好的呀，33的酒，4块05是不？没有，那是我买来卖的。哦，还好的很。来的帮忙不？好的。慢慢切咯，慢慢切呐。啊？那些是要鸡的。啊？他们选择的，我也不懂。我当时我变了嘛。哎，回去。啊？哎，你看中间有个老姐。妈耶，天王老子的。30元的老姐，她要30个。它里头还有个鸭子。我的酸菜包就把我放哪去的？哪儿有包酸菜啊？做的要放去。那都是他做长那一包，是在哪儿放起的？那些是买的。那就是做着的。还有几个鱼。哎，做着的，你做着的。芋头籽儿遭丢了。丢去了。芋头籽儿是丢的。我放在那边了。他说是。喂，我两个老姐们要，我底下外头的。老几隔2天嘛。哦。我们买的20。那不是老几是嫩的。的。你说吧。那个是哪儿？那儿是那边的几个？那个是那边的。把它丢在筐头。那个不是的，那边那做长才是的，那个是买的个。我不是酸这个的。那外头的。买那些看嘛，昨儿该丢的筐又怕把误食啊。丢里头怕误食了呗。那窝个也怕出来走的哟。妈，那鸡窝好多屎哦。你说他撇屎撇到他了。它窝好多屎哦。那个鸡窝的屎才臭的。你说不行，那个小孩弄回来不能在那屋里啷个行？啊？真的是摆得好看哦。那个鸡是臭得很。等会儿那粒米就是要裹个煮了一锅，过个5碗米，就少了一个大半个水泥来，就讲究了给这个还是啷个铺起整。然后菜就我去买肉噻，然后那个豆腐有3等拿来煮点汤。煮萝卜叶了煮汤吗？小白菜，冰箱有小白菜炒红烧叶，然后再买个肉，看等会儿再买点啥子。有点难得整。放到厕所不行，放到厕所小。厕所哪儿是挨到厨房，
他如果别个有人来检查的话，有人来检查的话就不得行。莫挑哦，过来，灭的灰，卖的几十个菜臭死人了。谢谢霸道总裁。